谢谢主席，我们先请数位发展部唐部长和经济部曾次长。曾次长，来。两位好哈，我替你们做了这样一页哈，这个是我们立法院大概所有的委员还有办公室都很熟悉的，这是我们有一家叫做双月哈，双月餐厅就在我们隔壁哈，他用的就是这个平台在做点餐的工作哈。那基本上我知道说政府发展这个系统，陶部长这里做这个系统是在希望能够补助哈。我们的自营商小店家，中小企业当中的自营商小店家，他们的数位升级，然后呢，替他们做了这一些可替选的这个平台，好，来鼓励他们做数位升级嘛，哈，这是政府该做的工作。但是部长被骂说不务正业，对不对？次长，这个如果商业师来做，理所当然会变成是一个非常 match， 非常符合你们本业。经济部商业是本业该做的事情，对不对？报告委员，这个本来是经济部中小企业处有做，这个是我们数位部成立，无论是你们中小企业处或者是商业司嘛，哈。那所以哈，我这样说哈，这是一个好的政策，是该做，做得很好，好，我肯定。但是呢，我觉得你们的分工，因为数位发展部刚成立，它的技术当然是有指导性。他技术在他那里，但是业务的本身其实是在经济部。无论你们是在中小企业处或者是在商业司，我认为在商业司是最适合的哦，还不见得是在中小企业处，因为这自营商小店家嘛，商圈嘛，好等等嘛，好。我觉得你们的分工再详细调整一下好不好？好，数位发展部你出技术嘛。但是协助经济部相关部门来发展，媒合两个部分，就是小店家跟资讯服务业者，包含资安，这一侧当然是我们。但是社会的观感是那样哦，是是是，好不好？好，因为基本上的主体就是经济部做保姆所属的这个产业界，好，所以第一个我肯定，好，来，那部长你请回哈。